迎新春世界民情鉴赏音乐会日前在天津大学建筑设计规划院举办。来自美国的小提琴演奏家斗冲仓和美国古董琴收藏家、现意大利制琴大师瓜奈利·德尔杰苏1738年制作的存世量极少的古董小提琴亮相。据介绍，瓜奈利·德尔杰苏是有史以来最伟大、最有影响力的提琴制作大师。他本人与斯特拉迪瓦里、阿玛蒂并称为意大利三大制琴家族的代表人物。300年来，他制作的提琴多为欧美博物馆、基金会、收藏家、欧洲皇室收藏。凡提琴演奏家无不以使用德尔杰苏琴为梦想之饰。这次在音乐会上展演的这把名为奥利布的小提琴，是通过蒙切罗工作室创办人、美国提琴制作师王振华和美国古董琴收藏家梁鸿山二位先生向美国一位收藏家租借的。该琴200多年来传承有序，有完备的世界提琴鉴定委员会的鉴定档案和权威出版图录，当今市场估值700万美元。